我这已经把这镜头啊放到最大了啊，无意中发现，不用说是什么，您肯定看见了。但是这个学名叫什么？不知道。每天早晨起来啊，你就会被这个鸟的鸣叫声叫醒，开启您一天的生活。这鸟啊，在这个泰国生活真的幸福，祖祖辈辈啊就没被欺负过。它有点傻，这种鸟，就它基本上属于不怎么飞的。哎，不夸张的说啊，你要是想抓一只鸟，有的时候你要是心急手快，你只要伸手，这鸟就让你抓住。但是不行啊，泰国伤害野生动物是非法的。随便举个例子，你要是杀一只狗，3个月，坐牢3个月。得嘞，这已经到最大了啊！你看我给你缩回来，把镜头缩回来，你看离我多远啊？它离我现在有1、2、3、5米吧？看，回去了，你就看不见了。